不好意思，我们现在没有事业编。良禽择树而栖，事业编很重要。我不想输在起跑线上。谢谢。冰球运动在我们国家刚刚起步，我的专业便是青少年体育教育。体育教育专业，什么方向？足球方向。行了，我们这边先考虑一下，回去等我们的消息。谢谢。你在场上踢什么位置啊？我没太踢过球，但是不影响我对足球的热爱，而且我有扎实的足球理论教育基础。我有梦想，要不要来我们学校试试？我是镇党委书记陈刚。哎呀，好啊！陈书记啊，哎，那咱们这个加嘎斯台镇，它具体是在哪儿啊？哦，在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伊犁哈萨克自治州察布查尔锡伯自治县加嘎斯台镇。校长老师，哎，啊，我谨代表扎嘎斯台镇党委、镇政府、镇中学欢迎你。陈书记啊，不好意思啊，打扰了啊。哎，不是，哎，你等等，哎，小张老师，你给我们一个机会，也给你自己一个机会。对不起，实在是太远了。对，这其实挺浪漫的。你看，你从南京迎着朝阳出发，到我们这儿，你可以再看一次日出，而且是高质量的。谢谢，但我不奢望浪漫。哎，我们这儿没有试用期，你一来就正式教鞭，还算公令。你有梦想，我们给你翅膀，也可以解决你事业编的问题。我真心的希望你好好考虑一下，我期待你的好消息，啊。不用，有车，谢谢啊。王老师，张伟老师吧？啊，我是镇中学校长卜烈，欢迎。路上接了3个孩子来晚了，姜老师，老师好。咱们走吧。我们这里啊，3山2盆，聚宝无数。到了新疆，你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生活像蜜一样甜。除了石榴、香梨、哈密瓜，我们的玉米杆的甜度都能赶上南方的甘蔗。啊，挺厉害的。其实啊，我们新疆也没啥好骄傲的，只不过我们这里一个县，就差不多2个你们江苏省的面积了。若江县。行了，这都要吃它了，人家怎么可能听话？
们镇中学啊，以前呐条件不是很好，现在变化很大。你看，您要是不说，我都以为来错地方了。新时代的新乡就是这个样子。哎呦，小谢谢，欢迎欢迎欢迎！谢谢。这是学校老师。多多关照，多多关照，多多关照。张雷，多多关照。来，把东西卸了来。哎，好。你看，这是我们新的教学楼，刚投入使用，怎么样？不错吧？比想象的要好太多。陈主任啊，横幅上的那个名字是因为饿了吧？啊，先去吃饭，走，先吃饭。哎，你们帮忙拿一下行李啊！好，走，先去吃饭。哎，这边啊，我看你这腰也……慢点，别弄坏了，万一走了，下次还能用。我曾经说啊，这儿是跳板，到时候啊，这儿可就是平台了，你想走都舍不得走了。是你儿子。哎，新疆有讲究，甩手不动对不起，我不知道，对不起。没事。走，来，哎，先喝点茶。哎，好。来，喝着。来，尝尝这个。哎呀，最尊贵的客人来的话呢，在上羊驼啊，最来羊脸上的一块都割下来以后，最尊贵的客人上车啊，羊脸上的。哎呀，谢谢。羊脸呢，献给书记，是他为我们全镇老百姓脸上争光。是。这个羊耳朵呢，最小的客人吃啊，吃了羊耳朵，就要听话啦，是吧？这个羊脸呢，这个呢是我们哈萨克族的传统，最尊贵的羊颜献给远方而来的老师。对，镇中学未来的手骨头，是他为孩子们带来光明。哎，对，是吧？好，是啊，这怎么吃呢？别嚼。好，你们吃，一起吃吧。欢迎啊！条件还可以，就是街里边有点冷，而且蚊子特别多。冷啊？冷为什么还会有蚊子啊？我也想知道为什么哎。喂？啊？点个名。申请。到。尤达。到。阿尔朗斯库纳别克。老师，是不是阿尔斯朗？阿尔斯朗库纳别克。到。斯兰别克。这是我们这个学校的第几个体育老师？第三个吧，陈老师还有那个老师，这是第三个。少算一个，按广东来周老师。哦，那个我那个。还有一个吗？安静。哎，2个星期别提一个。别说2个。听不懂话吗？还说。以第一排中间为基准，间隔1米，原地3看。你们猜他能待多久？
如果不算寒假15个月，1年8个月3个老师，45日的话，平均能带3个月吧。哎，你应用题做得好呀！哎，那可以。老师问一下你们啊，你们之前都学过什么？没学过。那你们平时上课都干什么？自由活动可好玩了。对。停，这边。你怎么不跟大家一块儿去踢球呢？他们那根本就不叫踢足球，就是帮没有正式配合的野路子罢了。你在干什么？哪有事？哎，怎么了？哎，怎么回事？没事吧？你们怎么回事啊？怎么还踢人的？会被踢球？别踢了！我来当裁判。行，没事吧？查人犯规。友谊第1，比赛第2啊，都活动好了啊，开始。完球。回防，只能站这边。17的时间去撒野，我不接。老师可以下课了吗？啊。哎，今天星期5又没有晚自习，你们可以多踢会儿啊。这不踢得挺好的吗？咋说不踢就不踢了呀？你就吃这么点儿？哎呀，你夜里不饿吗？刚上完课，现在没什么胃口。习惯吗？习惯。我是问你，这2天生活习惯吗？我这2天生活独生子吧？啊。我知道。我们这里很多内地老师，来来走走。当然，他们也有他们的难处，也可以理解。所以你想走，我也不会强留。但是有一点，一定要尽早告诉我，别等跟孩子们混熟了你再辞职。这样折腾，会很伤孩子们的心。你吃啊，你再吃点。好。我们这里晚上可没有外卖啊。爸，我实在忍不了了。我已经好几天没得上茅寺了，全是牛羊肉，吃不惯。茅寺蚊子太多，也蹲不住。我每次洗澡都感觉自己是在替蚊子洗菜，夜里头盖住头摇脚，盖住脚摇头。想办法嘞，带我调回内地吧，调近点也行啊。
喂，喂，大爷。哎，你好，麻烦问一下，这个点还有吃饭的地方吗？吃饭的地方，你坐，你边，哎呀，你走菜那边。哎，兄弟，哎，兄弟来，来，你妈，你过里桥，过了过里桥，桥啊，桥，你想坐？好，哎，谢谢，哎。抱歉，校长，有一件事情我想尽早告诉您。你要辞职？是的，我实在坚持不了了，而且我家里还有老人要照顾。都3年了，你是主课老师，你的成绩有目共睹啊！实在坚持不下去了。孩子们都那么的喜欢你，你舍得丢下他们吗？我家里也有老人需要照顾。校长，我先走了。哎，
你说你要在家附近找工作，好照顾家里的棉田和庄稼，我没反对吧？工作我找了，书记，可是没找到呀。那所以你就每天在家里躺着？你看你们同学塞尔达，人家从城里返乡创业，用最新的技术，把自家的棉田、葵田的料理得多好。过2天镇上要推广无人机植保技术，需要几名直机手和云台手，我先安排你学上。哎呀，书记，那个东西太难了，我学不会呀。再说了，没人用，现在我飞给谁看？你饶了我吧。书记，咋了？新来的老师跑了。张老师，哎，你们好，你们好，张老师，哎，干啥去？啊，去镇上买点东西去。哎，张老师，哎，你买东西你带行李干什么？我这不是想着怕买的东西多，到时候拿行李箱装一下吗？哦，哎，那个是这样的，我们要去县里面去看球赛，上车，捎上你，走。哎啊，陈书记，你听我说，不用啊，我喜欢坐公交车。哎，我跟你说，你是不了解呀，我们这儿等公交车呀，这起码得1个小时，是吧，孩子们？对，不止，我上次就等了2个小时。什么2个小时？那次不等4、5个小时，对吧？对，有时候他都不来，老师。你看看，走，上车，张老师，上车，来，走，来，走，哎，我来，来，老师坐。哎呦，你好，老师好，老师好，哎，好，哎好，叔叔好。哦，这是我儿子，你该打该骂，别因为咱俩关系好你就惯着他啊。好，哎，你好，老师，你不会也要辞职吧？哎，张老师不是说了吗？张老师只是去买东西，是吧，张老师？对。但听说今天我们语文老师也辞职了。我不喜欢那个老师，拉不出屎怪茅坑。哎，闭嘴！张老师不是那样的人，是吧，张老师？是吧，张老师？对呀，张老师怎么能是那种人呢？是吧，张老师？对呀，张老师怎么可以那样？我就知道，张老师不会走的。对，张老师，咱们一块看球去。对吗，张老师？对，张老师一起看球吧，一起看吧。走。我是阿忠，是集中会议。我们先看看吧，我主17。找球，投球。脚真漂亮。好球！好球！看我们新疆的娃娃，身体素质就是好吧？厉害！这从小吃牛羊肉长大的，就是不一样。这足球在我们这儿啊，从小大家都喜欢，是个传统项目，群众基础好。这娃娃们从小都是跟爸爸，甚至跟爷爷开始练球。那脚下的那技术啊，那都是有传承的。确实。而且在各类全国比赛乃至国际比赛上，这都拿过大奖。哦，一句话，就是大环境好。哎，你在听我说话吗？啊，大环境好。哎，就这位，阿拉桑黑女，这也是通过校招来到县一中的，短短几年时间就带队打出了成绩。人家现在是一所上海重点中学分管体育的副校长。好，分别。而且现在经常回来，选拔一些苗子到他们那边那个内高班，这也算是双向互利嘛，是吧？你不也是足球专业出身的吗？陈书记，您说这个的意思是？哦，我的意思呢，就是说，我想告诉你，一开始我并没有骗你。机会总是有的，只要你努力，你看，一定能成功。哎，
你先看这，我接个电话。好。喂，哎，我是，哎，我正好有点事儿出来了。哎，教练，苏进，好，你们上场完了。孩子们上！这帮孩子看起来还挺有天赋的。怎么样，孩子们有潜力吧？哎，顺便说一句啊，伊犁州中学联赛呢，过几天就要开始了，这是一个机会。以我的经验推断呢，孩子们一定能帮你完成这个梦想。到那个时候，不管你把这儿当成跳板也好，平台也好，决定权在你自己。我担心有些困难我没办法克服。困难一定有，往往难的事儿，才值得去做。啊，实不相瞒啊，我当时招你的时候就有私心，我当时就想让你带队去打联赛。只要你答应，我一定会全力支持配合。还是那句老话，给自己一个机会，给孩子们一个机会。你有梦想，我们给你翅膀；孩子们有梦想，我希望你能为他们插上翅膀。到那时候，你们就可以一起飞，一道飞，一同飞。好球！好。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组建这支足球队。我不同意，我们镇中学老师的流动量很大，教学质量他根本就保证不了。从前我们镇中学高中的升学率在全县是倒数第1，那么这几年才好不容易冲到了倒数第3。你说在这个节骨眼上，你再来这么一出，你说那不是更会影响他们的学习吗？他们再不能分心了。这位是啊，麦迪江老师是我们分管教学副校长，也是初2年级组长。麦老师，事情是这样的，正是因为我们升学率垫底，所以我觉得我们更应该组建这支足球队。因为呢，你听我讲这个。麦迪江老师，陈书记也来跟我提过这个事儿，而且，如果我们的校队真的在这次伊犁自治州联赛中取得成绩，那么我们的队员们很有可能被内高班招为体育特长生。没错，这样会彻底改变他们的命运，也可以提升我们学校的知名度。这个我知道，可是我们的这些孩子他哪有这个条件呢？他们放学回家以后要写作业，作业做完了，在家要做家务吧，他哪有时间去训练呢？时间挤一挤总是会有的。哎，小伙子，你说的倒容易呀，你知道这对他们来说有多难吗？往往是难的事情，才是更值得去做的事情。既然你能提出这样的想法，那就证明你已经了解到孩子们对于足球的感情了。那我们也把丑话说在前面，我不允许任何人让孩子们失望。所以你得先答应我，以后
不能再这么轻易的留下一封信，就不辞而别了。我答应你。不过我有一个要求，这个体育特长生考试不是不要分啊，他们可不能为了踢球耽误了他们的学习。好。现在广播一则通知。学校呢将在即日起组建我校建校以来的第1支足球队。有意愿的学生呢，请在今天放学后在操场集合。为什么喜欢足球？因为我很喜欢踢球，喜欢呀。因为大家都喜欢踢，所以我也跟着踢了。将来挣大钱呀，以后给家里面盖个大房子。因为很帅啊，就像拳击手喜欢蝴蝶一样。踢进国家队，为国争光。热爱。热爱。我爸让我来的。乡亲们，咱们现在开始开会了啊！2周前呢，隔壁的镇子呢已经开始开展无人机植保工作了。2周的时间啊，把全镇所有的田地农药喷洒工作全部完成，减少人力投入呢，就等于减少成本。按照这样的话呢，咱们共同富裕的日子就指日可待了，是不是？如果大家没有意见，这件事呢，咱们就全票过会通过了，好不好？邢台书记，邻镇的伙伴我说，他们家雇的无人机用了不到半个小时就掉到地里了，整整修了2天。我们不相信。对，10年的无人机技术呢，已经大大的提升了。如果您不信呢，可以亲自到隔壁镇子去问一问，啊？那就证明今年没有回本，我们就拿不到钱了呗。那你还让我们怎么相信呢？说的比唱的还好听。我跟你们说，书记就根本就不会唱歌，他还只会说。我从来就没见过书记唱歌、跳舞什么的，对不对？哎，书记，他们信不过你，我也信不过你嘛。但是啊，我们从那个内地来的店面化的这个农民工啊，便宜啊，而且能干呀，他们。我们买那个多好啊！啊，那个东西啊，我们不需要用啊。就是啊，我们家2头驴，100公里1捆草，多实在。任手，距离有点远，走好，漂亮！新疆队进球了！掉了就不要添了。
你今年多大了？10岁，9个月13天。你是小学生啊？我上初一，我和我哥一样，都跳级了。叫什么？菲热特。你们都是各项体能测试选拔出来的尖子，记住，任何团队体育项目制胜的关键只有3点：一，强大的体能；25，有人偷懒了，那加10个；2，扎实的基本功。你脚下怎么都这么多多余的动作？这不是真正的足球。所有人发跑5圈，8圈，10圈，89，跟上啊！3，默契的团队配合，94，手加10个。真正的足球就是用最简单有效的方法完成破门得分。从现在开始，改掉你们之前的那些破毛病。我教给你们的，才是真正的足球。我们有这么多毛病，为什么还要选我们？你就知足吧，至少咱们有校队了。妈妈，我能不能再吃1盘？哎呀，你已经都吃了2盘子了，再不能吃。腿抬高，停。几点了？迟到5000米，去。教练，我们能不能？不要为自己的懒惰找任何借口啊！再有下次，直接开除。去，快点。来，高抬腿，继续。哎，这样跑下去，咋说太腿？合格的标准到底是什么？4、2、3、4、5、6、7，停。江哥，这跟你之前训练的项目一样吗？不太一样，项目太少，而且没有对抗赛。真想踢一场比赛，哪怕体育课上那种也行。我们了解体能、基本功，配合才是关键。我们到底要训练到什么程度才算达标？学生联赛还有1个月就开赛了。教练，专业的俱乐部每周都有2场比赛要踢，我们也想在实战中进步。英格兰5级别职业联赛，每周都会保证有1场比赛要打。这封信给烟火中写故事的人，写如何拥护着
平凡的生活，写你追过的星辰，回来谁在等？写同路，写晨昏，你和你的城，写你在迷雾渡口旁，为爱张着灯，风和雨也未曾打败过你的真。写朴素的灵魂，赤脚狂奔过的青春，写父亲的眼神，归乡的票根，写大树